大家好，朋友们好，我是旭宝高师吴小陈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啊，今天的工作内容呢，就是同一位表友的第三支啊，这位老哥三支表确实都不好修。那这一支呢是这么个情况，你看表针，包括像那个月相部分，全部都是有这种锈点啊，氧化。目前这块格拉苏蒂的一个偏心式院相，它的一个实际状态是停摆啊，不能正常工作，手动上链也是摆轮无法正常工作啊，停摆的一个状态。机芯型号为那个格拉苏蒂的 G990，之前视频也是有发布过啊。那我们像这种状态的机芯呢，先进入分解，看它到底什么原因了。
Hello，大家好，表友们好，我是秀宝宝秀小陈。然后明天是五一假期啊，在这里呢，祝所有的表友呢假期玩得开心啊。当然我是享受不到假期的红利的。然后呢，就是五一当中呢，也会正常的工作啊，尽可能把工期追回来，然后呢，更快的去交付那些排队表友。我先说一下啊，今天视频当中啊，刚刚处理完成的就是这块格拉苏蒂的一个偏心月相。这只表呢，也就是这块机芯呢，也是非常非常有名的格拉苏蒂的一个G590。当然这一块表，因为这块表它的一个型号呢是 BO， 所以不去管它，反正结构是相同的啊。然后这块机芯呢，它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密封出现了故障，就是这只表呢是我们上海本地的一位老大哥，然后一共拿过来3只当中呢，就是基本上3只表呢都是处于这种就是怎么说，就是问题很多的。昨天处理的那只浪琴啊，我想9月的视频大家应该已经看到了，那种状态的表能到现在为止依然还在对时，精度还算是不错，所以这个真的是非常的不错的啊。那么这块9590呢，它也是出现了问题，就是过长时间未保养，底干密封圈包括把头这个位置呢，它的就反复的这种水蒸气进入到表内进行了这种腐蚀，很多零部件呢都已经出现了这种氧化，出现了这种锈点。来的时候呢，它主要的问题呢是停摆啊，机芯无法正常的一个工作。停摆的原因呢其实非常简单，就是过保之后，它机芯的这种3/4大夹板的螺丝呢是有松动之后呢，它有一点点翘，所以导致呢整个轮系呢它都是整个传动配合呢它全部是出现故障，所以卡在那边。在整个分解过程当中呢，像它底干的这个密封圈也是因为过长时间未更换，把管这个位置呢也是一样的。内管当中的一个防水圈也是已经出现这种变形。当然啊，说了这么多的问题，其实对于我来说呢，也只是一个常规的一次保养，并没有更换任何一个零配件。在包括像那个把头，包括像底干密封圈，目前在处理完成之后，真空试水当中3个帕的压强是完全能够通过。那么也就换句话来说，这只表它之所以出现停摆，就是因为过长时间的未保养，并且它机芯当中呢这种反复的起雾之后呢，造成油品的干涸，阻力非常的大，其实就是这么简单。当然，上嘴唇搭下嘴唇也可以有另外一个说法，因为本身来的时候就是处于停摆的一个状态，所以可以说它是任何一个零部件损坏更换，其实额外的这种快钱就赚得非常的容易了。我们这个行业当中赚快钱确实有时候比较简单，但是呢，一直以来我还是秉持这一点啊，就是对于客户来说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；对于我来说，要么不接你就为你负责任啊，就是受人之托，忠人之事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最后呢，再讲一下啊，双额颈的调教呢，我是故意给它稍微调快了一点点，原因呢是因为考虑到后期，因为这是一个老发条，考虑到后期的一个等时误差的一个问题。强烈建议这位先生啊，正按照定期的保养周期保养，不要过保。下个保养周期的时候呢，这块机芯的那个发条不用考虑，直接进行更换，好吧？本期视频啊，非常赏心悦目的这块格拉苏蒂的一个偏心面相就到这里结束，谢谢大家，有问题欢迎私信方式联系我啊，拜拜。